家好，我是奥赛，来自孟加拉国。我在工程已经三年了，我现在感谢王老师、周老师和我五位老师、任老师，因为他们来教我汉语。现在我觉得我的汉语越来越好。现在他们我在工程，他们照顾我，所以祝工程的老师们、教师节快乐！我爱常州，我爱工程。大家好，我叫艾格，来自嘉禾。大家好，我叫戴俊，来自东吴。我们想感谢周老师教我们汉语。最后，我们祝工程学院的老师教师节快乐。花离不开绿叶的扶持，鱼离不开溪水的相伴，学生离不开老师的教导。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我衷心的祝愿建材教研室的老师们教师节快乐。去年秋天迈入了大学的校园，认识了我的辅导员左嘉玲老师。这一学年里，老师关心着我们的学习生活，您辛苦了。教师节来临之际，在这里衷心的祝愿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节日快乐。教会如春风，诗恩似海深，桃李满天下，春晖遍四方。今天在这里祝我的班主任严红梅老师工作顺利，幸福安康，教师节快乐。教育是太阳底下最光辉的职业，教师是人类灵魂的工程师。教师节快到了，在此我祝孙元老师工作顺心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九月迎来了开学，也迎来了教师节。在这个美好的节日里，我对长工程所有的老师们说一句，你们辛苦了。在教师节来临之际，我想为各位老师们送上祝福。一路走来遇到的每一位老师都是一盏明灯，希望我小小的祝福能够带给你们满满的开心。最后祝福所有老师们教师节快乐。饮食留者怀其缘，学习成者念无师。教师节在即，也祝愿所有的老师教师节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工作顺利。教师节即将到来，虽然现在我们还没有返校，但是仍然想将这份祝福送给老师们。祝我们全校的老师们以后的快乐就像同学校友一样越来越多。祝老师们教师节快乐。教师节来临，我在这里祝蒋小丹老师节日快乐。老师，我可能不是您最出色的学生，但您一定是我最尊敬的老师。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祝愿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教师节快乐。读书同行，我学到了知识；与友同行，我学会了珍惜；与老师同行，我有了良师益友。教师节到了，向我们生活中的良师益友献上深深的祝福与感谢。祝老师们节日快乐。清秋有鱼思，溪亭日暮恩心存。九月是丰收的季节，亦是感恩的季节。今天是教师节，在这浓情的时光里，我向体育学院全体老师表达真挚的感谢与祝福。在工程学院求学的这两年，我想要感谢的老师有很多，师恩难忘，感恩与你们的美好相遇，感恩岁月里每一份温暖的记忆。真诚祝愿每一位老师平安喜乐，万事胜意。十月在工程校园，我们再相见。